针对咳嗽经穴。上礼拜不是有用过吗12条经络都有一个经穴。如果一直咳，上礼拜哈，一直不会断根，经穴一定要贴。好，把经穴呢，12个经穴一对哦，就24个经穴都把它贴磁针，它马上就止咳。也少一点经轻吗？很深的，它的咳嗽是在胸口了，它不在喉咙哦，已经在胸口了。它的那个咳的声音已经到胸口了。感冒好了也来咳，这样子啊。最近呢，要特别的注意哦，注意什么哈？比如说像那个新冠啊，哈，新冠肺炎其实还没有真断根，但是也不要害怕，哈，你只要呢免疫力够，你身体不能寒凉，你的身体不可以寒凉，你的热能一定要有够，哈，热能要有够，所以呢姜茶一定要喝，就热哦，你姜茶啉袂落，但是我建议你一定要喝，让你的巴肚烧起来。每天早上让你的本身的肚子要修起来，热起来。一包，好，热起来。因为你知道吗？现在呢又很容易流汗，对不对？天气是不是热？热容易流汗，汗是什么？汗就是血啊，肝就是肺啊，对不对？你天气一热，你的血液都还没有，身体都还不足使用，啊，你的肺就变出来啊，变肝。血液排出去就变成汗就出去啦，人就容易寒冷虚啊。血液只要不够，身体的你体内血液只要不够，你就会冰冷。冰冷你不觉得哦？你也干嘛或者做热呀，或者做热呀？你不觉得你是冰冷的哦？当血液不够，你身体就会下降，就会寒冷，你的本身的体质就会下降，很容易得到一些感染，要特别注意哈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帮他贴经穴啊，手跟脚各有6个经穴，然后一对呢，手一边6个，一对呢就12个，所以加起来手脚经穴一对呢24个。好，我顺便把他的脚也擦干净。老师，那你说一直流汗怎么办？一直流汗不行啊，如果一直流汗，你再看后边。一直流汗会变成虚汗，虚汗知影无？虚汗，如果虚汗，要喝姜茶。一直流汗，你更需要喝姜茶。喝几包可以？一天几包没关系。老师，他这个怎么这么高？没关系，这每个人的脚型不一样。我扁平足啊。你扁平足？对，我扁平足。我现在帮他擦干净，我擦的是经穴经穴专门治咳嗽。针对喘咳寒热经穴。咳一咳就喘了。对。再给伊切的切落清气，迄个搭落较会调。至少爱安怎呢？爱调3天，至少爱调3天，就是那个针贴下去至少要3天。我贴的，我现在擦的地方都是经穴的位置。你好几拜没，2个礼拜没看到。乱讲，我才上个礼拜公民周大家都没来。对，上礼拜你也有来吗？上礼拜就有这个。我上礼拜没来，对，少1个礼拜，没有少2个礼拜好吗？公民周不能包括在内。他就没看到你没2个礼拜。太想我，谢谢。他想你，谢谢你，太想我，你是不感见如谢你隔三秋。加豆呢，今后。好，我擦好了。现在呢，开始了。你爱有24粒不？加5。好，加嘛。准备24根1包24粒。来一盒有24。脚先开始，来注意看，1盒30粒。来，这个叫做解析，在这个脚盘转弯处解析，从解析开始然后中风，
来商丘，来你看这三个白豆丁，三个排在一起，经穴针对咳嗽，针对咳嗽哈，学起来记起来就好用的哈。你出国，你无论去哪里，或者你在家，或者你在上班，你咳嗽一直咳不好，一直在吃药，唔好吃，唔好去吃药啊，吃愈吃人愈冷愈没有抵抗力。哈，经穴要学起来哈。来，复溜，底加，哈，复溜底加，这个骨啊，这个脚踝内侧后壁，哈，后壁或者太溪上面三指，这个凹度上面三指，这个就是复溜。太溪的上面。哎，太溪的上面哈。好，复溜完了，1、2、3、4，来，昆仑。来，这个脚踝正后方，昆仑，两边内外对两边。来，过来，四指，这个阳府穴，阳府，胆经的阳府，脚踝上面四指，阳府，好，安尼，6颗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两只都6颗，好，他现在我一贴下去，他会马上感觉。这里就松了哦哈，然后最后我会帮他刺个烧伤哈，来，过来这边，咳嗽，针对咳嗽，好，解析，往内侧哦，往内侧哈，中风，来商丘，复溜，对，复溜，昆仑，很好，昆仑，阳府，阳府，只老虎。好，好，好，现在马上来，剩下手，好，刚刚都擦干净了哈，擦干净了，来，现在大拇指安尼舔过，好，看到阳溪有无？大拇指舔开的时是不是一个凹洞对吧？这个阳溪，过来阳骨，安尼一对对吧？哈，一对，过来子宫，好，子宫，哦，这三层细站。行，过来。经群，子宫是不是靠近内靠将近靠近外观？对，靠近外观，比外观上面一点。哦，外观3指，它4指。然后经群0道，来看一下经群是安尼哦，安尼。像人家打脉。这样把脉的时候，第2指经群，好，这个地方第3指，从手腕线开始算，这样第3指，手腕线开始算第2指哈。来，还有个肩石在上面。安尼4指，好，来换来，对，一样，不看换。来安尼，好，看到这个洞了哈，看到这个洞，好，看起来把它拉开就好。对，对，看到一个洞，来阳骨，那里调，无伊跳起来，你甲二着拢跳起来，无惊无用跳。无伊手放松伊就好啊。无留着，无调啦。无调呢，无调，无手，手搁流汗，系。即马手搁油啊，我嘛流汗，你看伊即马手，伊即马手拢迄落足淡的，我给你要知道这个穴位回去再补。我也流汗啊。哦，流很多汗，因为很热啊。哦，有开冷气了呢。好，这样好了，我这个再重新消毒一次。来，困了清理后。这个就不要了。对了，那个就不要，大理不要买。因为流汗了，所以就湿的就贴不住。好，这次一定勒得住，有没有？粘住了。可以。好，师傅。
你现在一定感觉喉咙松了，对不对？松了，有差别。所以就是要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想咳嗽，不敢来。戴个口罩就好了。好，等一下哦，这个可以收了。哎呀，因为底扫无油啊，扫无油啊哦，你不要以为这个要咳嗽要靠药物哦，无油啊哦，要很清楚哦，无油啊哦。咳嗽爱靠啥？保养。保养啥？你正在咳嗽，哪怕只有一点点，你记得哦。正常来讲是不可以骑车的。啊，可是不行啊！我的交通工具就是机车啊，那我不骑车，现在怎么办？对不对？没关系，围好，围好哦，这让它围好哦，这让它围到最好的哦。骑机车，你只要有在咳嗽，你骑机车，它围到最好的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这个让它摕一领衫盖的，摕一个薄薄的围巾盖的。一定要盖着哦，不能就这样嗅嗅，听有无？袂使安尼嗅嗅哦，你到了半夜你就咳了，因为气管是最敏感的，它没有药的。咳嗽如果用药物，假如你咳嗽你用吃药压下去，带落去，带一盖你吞一盖，带一盖你吞一盖，听懂我意思吗？你的身体就损一次哦，因为所有的药物拢做寒的哦，做寒的哦，老师啊，药啊是寒哦，药啊什么叫做寒吼？药啊食落去吼，你的肺吼，甲你的骨髓拢变寒。骨髓哦，骨髓是啥？增生红血球的来源呐、你的骨髓一寒，你的邮寄就有问题啊，你的邮寄就歹啊，邮寄一歹，你的肝就有问题啊。邮寄甲肝有问题，你体力都有问题啊！你要怎样？这环环相扣，环环相扣。所以有病看医生，我绝对同意。但是要知道如果是这些简单的，比如说咳嗽的这种很普遍的，你更要知道不可以靠药物。那痰呢？痰哦，因为寒嘛。你如果感冒，我再举例哦。假如你是感冒，那你吃的药，你会觉得我有比较好一点，至少盖了棉被，至少会流汗，至少没有发烧有退烧，但是你就会生痰，因为痰哦，就是你吃进去的东西寒，痰的前身是什么？痰的前身是血液哦，汗的前身是什么？血液哦。尿液的前身是血液哦，乳汁的前身是血液哦，眼泪的前身是血液哦，痰的前身是血液哦，拢是胃来哦，肺若练就结规完，排不出去。热能，一开始有了痰，初期赶快用珍珠粉就可以解决了。拖的比较久的，不只要珍珠粉，你要吃热能，可能你如果咳嗽超过9天了，感冒超过9天了，都觉得还是不好，觉得就是觉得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姜茶要多喝，甚至呢要吃一些凉补的东西，比如说。